你可能也会有的呼吸中止症危机。你有想过吗？人为什么会打呼？打呼是因为睡觉时候躺着，加上舌根无力下垂，阻挡呼吸道的流通，因此才会发出打呼声。而且打呼放着不管，可是有机会引发呼吸中止症的哦。如何知道自己有没有呼吸中止症呢？现在全台已经有超过50家的睡眠检查中心可以前往就诊。你也可以考虑让打呼救星来拯救你的睡眠危机。年销量破万瓶的斯诺尔喷雾 Plus 内含5大配方：深层海洋镁、脯氨酸 GABA 帮助入睡，谷维素、薄荷油镇定舒缓，甚至加入可以延缓老化的 Q10 辅酵素，从根源解决你的打呼问题。不用再烦恼晚上睡觉吵醒枕边人了。现在睡前只要摇一摇，哼5下，闭嘴20秒，就可以躺下享受整晚好眠喽。